好在关心 Selina 上海拍戏意外受伤，任爸和未婚夫张成忠哦，他们第一时间赶赴上海探视，但是小两口他们其实是一直到 Selina 登上医疗专机的时候才首次见面。好，现在根据工作人员透露，当时张成忠心里十分不舍，但是却强打精神搞笑来试图缓和大家的悲伤，还让在病床上的 Selina 受伤后首度露出了笑容。张成忠虽然担心，但是还是深情地对 Selina 说，你一定会好起来，我们会照常结婚，什么都不会改变。连同机的工作人员都为之动容哦，表示张成忠不但要稳定 Selina 的情绪，同时也照料了爱女心切的任爸和任妈，让旁人看了忍不住大赞，他真的是个很了不起的人。